近日，在美国社交媒体上，一则荒谬的新闻引发广泛讨论。美国会一名共和党籍参议员近日致信美商务部长，呼吁美政府调查所谓从中国进口大蒜对国家安全构成的威胁。就连西方媒体都被这出反制闹剧所震惊。美国参议员职业素养再度成为外界关注的焦点。为何美国政客动辄就拿国家安全说事？这样的荒谬指控为何在美国内有市场呢？来看看报道。将矛头对准中国大蒜的是来自美国佛罗里达州的共和党籍参议员里克斯科特。他在7号给美国商务部的一封信中表示，国外种植的大蒜质量和安全存在严重的公共卫生问题，并着重点明了来自中国的大蒜。因此，他敦促美国商务部对所有形式的中国进口大蒜构成的安全风险展开调查。而斯科特所使用的论据则更为荒谬。他在信中声称，中国的农户使用粪便和污水给大蒜施肥，在污水中种植大蒜，漂白大蒜，在大蒜进入美国市场前去除根部，以使其看起来更诱人。由于斯科特的指控过于可笑，就连西方媒体在报道中都忍不住冷嘲热讽了起来。英国广播公司在报道中引述负责知识科普的加拿大麦吉尔大学科学与社会办公室称，没有证据表明中国使用污水作为种植大蒜的肥料。商业内幕网站则引述权威期刊《新科学家》的报道称，今年瑞士的一家农业研究公司在对卷心菜进行测试后发现，用人类粪便制成的肥料与传统肥料一样安全有效。斯科特所代表的美国佛罗里达州本地媒体指，他做出此番指控也是为其未来提出针对大蒜进口的法案做铺垫。而在这篇报道下，美国网友直接炮轰斯科特才是美国政坛需要拔掉的杂草。值得警惕的是，如此荒谬的言论在美国国内竟是有迹可循。美商务部早在1994年2月曾发布公告称，对进口自中国的新鲜大蒜发起反倾销调查，此后将反倾销税率定为惊人的376.67%。美国还进行了多次日落复审，也就是在征收产品反倾销税5年期满进行的行政复审，以延长征税期限。而最近一次是在2022年。中国是全球最主要的大蒜生产国、消费国和出口国，出口达120余个国家和地区。美国则是主要大蒜消费国。英国广播公司在2019年的一篇报道中指出，自从特朗普对中国大蒜进口征收第2轮关税后，美国本土大蒜业者终于销售额猛增。不过 BBC 也指出，虽然美国大蒜生产商开心了，但美国消费者却要为此付出更多代价。我现在不相信你，我就全方位不相信你，不管是普通的食品，甚至以后还会发展到一般的贸易品。但这样是极端的一些议员的意见，我觉得国会对于这些非理性的声音还是不会去进行重点的处理。其实他们内部现在有很多的议员都在试图提一些草案，但是给的理由都比较的荒谬，就像这种大蒜威胁什么食品安全啊、国家安全之类的。环球时报发表评论文章指出，从华为、中兴到新疆棉花，再到海鲜大蒜，形形色色的反制言论在美国得以大行其道，绝不仅仅只是几个议员脑子有问题，而是他们得到了所处政治环境的默许。正是美国国内在涉华议题上的泛安全化倾向，让任何一件小事都可能跳过证据链条中的缺口，与国家安全挂上钩，也给了一些反华政客浑水摸鱼的机会。事实上，就在当地时间8号，美国国务院涉疆年度人权报告妄称中方在新疆地区持续对维吾尔等少数民族群体实施所谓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行，对2名中国官员实施制裁。美财政部同日将2人列入所谓特别指定国民清单。美国土安全部根据美国国内法宣布将3家中国企业列入所谓维吾尔强迫劳动预案法实体清单。在11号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毛宁对此表示，美方再次炮制散布涉疆的虚假叙事，以所谓新疆人权为借口，对中方的企业和人员实施非法制裁，严重损害中方有关企业和个人权益，严重干涉中国内政，严重违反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中方坚决反对，予以强烈谴责。美方应当停止对中国的污蔑抹黑，撤销对中方人员和企业的非法单边制裁，停止实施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等错误法案。中方将采取坚决反制措施，维护中国公民和
和企业的正当合法权益。在许多领域，所谓国家安全威胁都成为美国打压中国企业的工具箱中最好用的借口。本月初，美国反华议员卢比奥联合20多位参议员致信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称中企宁德时代可能会在储能电站中引入恶意软件，威胁所谓美国能源系统安全。7号，宁德时代官网回应称，相关指控是虚假且具有误导性的。有观察指，美国政府现在铁了心要和中国电动汽车产业脱钩，至少在锂电方面想尽办法扼杀中国在美国电动汽车供应链中的作用。因此，美国正陆续颁布各项法律，阻止中国动力电池企业进入美国市场。但现实是，中国企业占据全球过半的电动汽车电池市场，在部分电池材料方面的供应满足了高达90%的需求。这种规模经济使得美欧汽车制造商几乎不可能在效率上与其中国竞争对手匹敌，可能需要数十年才能赶上。纽约时报指，美国政府打压中国储能电池的举措将对迅速增长的美国新能源汽车市场产生深远影响。以特斯拉为例，因为特斯拉向宁德时代采购了部分电池，随着美国政府对中国供应商的敌意越来越大，并以限制补贴的方式予以打压，未来特斯拉在全美销量最高的2款汽车 Model Y 和 Model 3的价格优势很可能将大打折扣。美国彭博社网站近日刊发题为“没有中国就不会有美国制造的电动汽车”的文章指，美国从未真正拥有国内电动汽车电池产业。尽管这会让国会的一些人感到不快，但在这一行业，美国有很多东西需要向中国学习。美国自己在拜登上台之后做了2次的评估，我们的电池组件，尤其是阴极和阳极，在全球的整个的供给率大概达到了70%到80%的份额，它只有不到10%的份额。他也提到，我自己阴极方面确实还不能做，所以不能完全去脱离中国的产业链，但是我一定会做自主化的部署，慢慢的去完善他自己所认为的被我们卡脖子的环节。据央视新闻报道，当地时间10号，第78届联合国大会主席弗朗西斯通知联合国会员国，根据10月27号联大决议，联大第10次紧急特别会议将在美东时间12号下午3时举行第45次全体会议，讨论巴以局势。当地时间8号下午，联合国安理会因常任理事国美国的一票否决，未能通过阿联酋提交的要求在加沙地带立即实施人道主义停火的决议草案。根据联合国大会1950年通过的决议，如果安理会由于常任理事国缺乏一致意见而使其无法履行维护国际和平与安全的首要责任，联大应立即召集紧急特别会议审议此事。需要指出的是，美国一票否决的决议草案得到了近100个国家的支持。该决议草案呼吁巴以立即停火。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卡塔尔举行的多哈论坛上对美国这一行为表示，这让安理会陷入瘫痪。我们要看到的是，联大尽管呢是决议通过之后呢没有强制性，但是它人多你像联大进行表决的时候，那都是100多个国家呢在进行表决这样一来的话呢，以色列呢就会显得更加的孤立美国呢也同样如此。时间呢拖得越长，那联合国呢不断的进行这样的表决，不管是能不能通过，或者说能不能让以色列呢听话，但是这种影响呢出去了，让美国和以色列呢日益变得孤立，他们承受的压力呢越来越大。但是美国呢在中东地区又不是光指望以色列，他还要靠呢周边的阿拉伯国家呢那这样一来的话呢，你如果单独为一个以色列呢最后得罪一大片，这显然呢也是不符合美国利益的。所以呢，我们就看到美国现在呢做法就相对比较矛盾了。在11号的外交部记者会上，发言人毛宁表示，对美国一票否决要求立即实施人道主义停火的安理会决议草案感到遗憾和失望。加沙地带已经有近2万名平民死于战火，100多万民众流离失所。当务之急是停火止战，这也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呼声。纵容冲突延续，意味着更多平民伤亡，意味着更大的人道灾难，只会种下更多仇恨的种子。在事关战与和、生与死的问题上，有影响力的大国应当为平息战火发挥建设性作用，应当为减少平民的伤亡尽最大的努力，
应当站在和平一边，站在生命一边。随着加沙地带平民死伤不断增加，以色列和美国正面临着越来越大的国际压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一天内连续接受多家美国媒体的采访，就拜登政府日前绕过国会军援以色列，以及否决安理会巴以停火决议草案等进行辩解。布林肯还表示，巴以冲突到底何时结束，要由以色列自己决定。当地时间12月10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采访时，重申了美国认为以色列需要采取措施保护加沙平民的立场。We have these discussions with Israel, including about the duration as well as how it's prosecuting this campaign against Hamas. These are decisions for Israel to make, but Hamas has decisions to make too. It could get out from hiding behind civilians tomorrow. Right. It could put down its arms tomorrow.It could surrender tomorrow, and this would be over. 当被追问以色列有没有透露何时结束冲突时，布林肯回应称，他已经与以色列方面进行了讨论，但并未提供任何详细细节。Will the U.S. continue to back Israel the way it's backing Israel right now if this continues for months and months? Again, Israel has to make these decisions. Of course, everyone wants to see this campaign come to a close as quickly as possible, but.Any country faced with what Israel is facing, a terrorist organization that attacked it in the most horrific way possible on October 7th, and as I said, has said repeatedly that it would do it again and again and again. It has to get to the point where it is confident that that can't be repeated. 日前，多家外媒报道称，布林肯上周在访问以色列时，曾敦促以军在1个月内结束军事行动。但有以方官员透露，拜登政府并没有划定明确的最后期限，且美以之间就停战时间存在分歧。美国希望在12月底或1月初，而以军的目标是1月底。严格说起来，美国的态度其实就决定以色列的速度，因为美国长期以来，从建国这个以色列建国以来，就是以色列的最强的后盾。事实上，这里面没有美国的默许，没有美国的支持，以色列打不到现在，也不敢动1兵1武，所以这是很明显的。当地时间8号，美国国务院发布紧急公告，要求向以色列提供逾1.3万枚坦克炮弹，涉及金额达1.06亿美元。草案立即生效。根据正常工作流程，美国政府军售需要经过国会两院外交委员会20天的审核，方可继续推进。拜登政府这一有意避开国会的做法，引发共和党的强烈反对。对此，布林肯在10号接受美国广播公司采访时，为拜登政府辩护称，此举是为了确保以色列拥有抵御哈马斯所需的一切。First, we're trying to do everything we can to ensure that civilians are protected, that humanitarian assistance gets into people who need it in Gaza. We are deeply, deeply aware of the terrible human toll that this conflict is taking. Have you seen anything in the Israel campaign with thousands and thousands of civilians killed, many, many of those children, that you believe should be investigated or has been investigated? We are in almost constant discussions with the Israelis about to ensure that they understand what their obligations are, to make sure that we understand how they are using whatever arms we're providing to them. 事实上，在支持以色列的问题上，提供军援只是拜登受到质疑的一个方面。8号，美国否决了联合国安理会一份旨在推动实现巴以人道主义停火的决议草案，多国对此表示极度失望和遗憾。对此，布林肯没有做出直接回应。And Mr. Secretary, I assume that answer is the same when it comes to the U.S. being the only country to vote against a UN ceasefire resolution on Friday. Because of the work we did, we got pauses. We got pauses on a daily basis. And again, if Hamas were to put down its weapons tomorrow, surrender tomorrow, this would be over tomorrow. 然而，时常把人权话题挂在嘴边的美国，不仅反复阻挠联合国安理会通过呼吁加沙停火的决议草案，还在不断向以色列提供军火援助，给冲突火上浇油。分析人士指出，美国政客之所以大力支持以色列，很大程度上是出于政治选举考虑。不过，随着巴以冲突持续升级，美国不灭火反而拱火的行为终将遭到反噬。最新民调结果显示，超过半数35岁以
以下选民反对美国政府向以色列提供军援。在美国大选选情逐渐升温之际，面临国内阿拉伯族裔群的不满声浪，拜登要如何平衡对以色列的关系，成为他连任之路的一大挑战。事实上，除了共和民主两党的争斗外，巴以冲突还让整个美国社会陷入严重分裂。当地时间12月9号晚，美国著名大学宾夕法尼亚大学校长利兹·马基尔在争议声中宣布辞职，他也成为美国首个因反犹争议辞职的高校校长。5号，马基尔和哈佛大学麻省理工学院校长共同出席众议院有关高校反犹主义的听证会，遭美议员质询5个多小时。3位校长因拒绝直接回答有关是否会惩罚发表反犹言论的学生的问题，遭到政界人士、大学捐赠者的强烈抨击。8号，74名美国国会两党议员发出联名信，其中71人为共和党人，要求这3大名校撤换校长。宾大校长辞职引发美各界热议。据《纽约时报》称，美国大学教授协会宾大分会批评大学捐赠者、游说团体和国会议员破坏宾大的治理和学术自由。与此同时，哈佛大学和麻省理工学院校长也面临着辞职压力。哈佛大学没有对撤换校长的呼吁作出回应。麻省理工学院董事会日前表示，对本校校长给予全力和毫无保留的支持。事实上，美国的这个拜登政府啊，这一次来讲，他面临的困境是什么呢？他在深层政府，他完全要支持以色列，但是呢，很显然，现在反犹的这个声音在全世界都有。但是不管怎么反犹，美国尤其精英分子大部分都是犹太人在掌控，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美国没有办法，他执行反对以色列或者不支持以色列的做法。那当然，现在选举到了，他会有一些收敛，但是收敛的话，只是做一些动作。美国8号否决了联合国安理会一份旨在推动实现以哈人道主义停火的决议草案之后，联合国大会12号将重启关于巴以冲突的紧急特别会议。那么这次紧急特别会议有可能助推安理会通过巴以相关决议草案吗？联合国大会的相关决议并没有它的一个强制性，但是联合国大会的决议可以看作是国际社会就某一问题的这样的一个集体意志的表现。那么我们看到，在之前联合国大会曾经就巴以问题展开了相关的讨论，并且通过了相关的这样的一个决议。尽管上次的决议没有能够说对于以色列有一个强制性的约束，但是上一次决议的通过，实际上为后续由中方来主导在安理会通过了在巴以本轮冲突升级之后首份的这样的一个安理会决议，是奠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的。那么各方在联合国大会决议的这样的一个商讨和表决的过程中，可以不断的来凝聚共识，并且能够特别是在人道主义和国际法以及国际人道法方面，来给以色列更加的这样施加更大的一个压力。那么也通过这样的方式，使得以色列以及其主要的支持者美国能够正视国际社会对于尽快的停火止暴、实现和平的这样的一个愿望的这样的一个积极的回应。美国宾大校长在因被指容忍反犹太主义而宣布辞职。您是如何来评价巴以战火延烧至常青藤学校？美国高校内出现反犹的言行，其根本的原因是什么呢？实际上，这样关于巴以问题的这样的激烈的讨论，延伸到一个更广泛的这样的一个范畴，那么是在当前的这种巴以局势不断升级扩大的这样的一个大的背景之下，是难以避免的。那我们也实际上要非常清晰的来分辨什么样的行为是反犹，而什么样的行为是只是在支持巴勒斯坦的相关的一些合法的权益。那么更要注意到，有一些的诉求可能仅仅是来支持相关的人道主义救援，来希望实现尽早的这样的一个停火止暴。那么现在的话，我们看到有这样的一种美西方的一种舆论上的一种导向，就是将所有的来反对让以色列对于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的这样的呼声，都被列为这种所谓的反犹主义。那么这样的一种导向实际上是非常危险的。那么这也使得国际社会在面对巴以问题这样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时，可能会出现失焦。那么在这样的一个问题上，
国际社会应当重新的回归到这样以两国方案为基础的这样的一个解决通道上来通过政治解决的方式来推动巴以问题尽早的实现全面的、持久的和平的解决，而不是在一个所谓的反犹或者是挺巴的问题上不断的来加大相关的一个言语上的攻击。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近日出席一场论坛活动时，再度鼓吹要阻止中国芯片发展。面对美国的恶法措施，著名数学家、中国科学院外籍院士邱成桐在接受深圳卫视驻港记者专访时就表示，美国白宫没有办法阻止中美间的学术交流，中国也有一定机会突破美国技术领域的封锁。在专访中，邱成桐表示，当今国际形势相对复杂，一些所谓制裁措施阻碍了科学的交流和往来，这对于学者们来说都不是愿意看到的。他说，美国政府没有办法阻止中美间的合作交流。美国的媒体对中国只讲他们想讲的部分，好的或者有意义的部分他们不大提。我们这几年邀请了很多美国的很出名的教授，希望他们到中国来做事或者是来访问。结果他们有些来了，就发觉他们看到的跟他们听到的是不一样。我跟美国的学者很多来往，他们都期望我们多一些来往。这一点我想很重要的就是，尤其基础科学的来往，就是美国政府不能够讲我们搞基础科学要偷了谁的好处。有时美国学者都认为这个学术是神圣的，不能够让政治来搞垮它。邱成桐是享誉国际的数学家，是目前唯一一位荣获菲尔兹奖殊荣的华人。10多年来，他先后设立面向中学生的邱成桐中学科学奖，成立邱成桐数学英才班，推出邱成桐数学科学领军人才培养计划，发起国际基础科学大会。2021年初，清华大学成立求真书院。2022年4月20号，邱成桐教授从哈佛大学退休，全职受聘清华大学，致力加强国家的数学和基础学科培养。他期望能有一批中国本土培养的数学和基础科学领域领军人才能够成长起来。邱成桐认为，如今我国在一些技术上面临卡脖子问题，这不仅仅需要找出解决方案，更需要换个思路看问题。与其在受人家攻击时处理怎么对付攻击的问题，倒不如在基础科学上发力，做出一个新的技术，让人家跟着我们后面走。为什么要卡脖子？就是我们基础科学还是赢家的，你不走自己的路，始终跟着人家屁股走，这是毫无疑问的。ChatGPT 就是最近突然间拿出来的，我们也一下子束手无解，就是这个原因。有很多技术人家没有跟你晓得，突然间要用的时候拿出来，你就给人卡脖子了。他以人工智能和量子计算机举例说，这样的科学还没有完全成熟，完全有机会后发先至。美国是基本上不放出来的。那在这情形下，在这种学科，我们要致力更深。这个学科反正还没有成熟，全部成熟，就是能够这样美国能够完全垄断，我们还是可以追上去的，我觉得。那要靠自己的能力了，要培养我们这个年轻人能够追上去。会不会需要很长时间？如果我们自己走自己的路的话，中国人要看的就是期望能够算得出要多少时间成功，但是创造能力的算不出来，有时候很快就成功，有时候可能过很久才成功。就好像做癌症的医药啊，美国佬当年80年代70年代大量的投入，大部分钱都浪费掉了，但是有一小部分成功了，他就很快就成功了。结果癌症的药是美国控制了全世界，他赚的钱足够补偿他当年浪费的钱有多。中国应当有同样的看法。邱成桐指出，只要年轻人足够努力，能够愿意花时间花功夫在基础科学上面，中国前途是宏大的。29岁时，邱成桐成功攻克几何领域的难题卡比拉猜想，而为了攻克这一猜想，他花费了6年。邱成桐以自身经历举例说，基础科研的投入不能以产出作为导向。
不但是自己花很多功夫，还是建立在其他人的这个基础上来完成的。其他人的这个基础可能也花了很遥远的时间才完成的。所以往往媒体业最快的就是讲最后那一步，同时看起来很愉快。其实坦白跟你讲，所有伟大的成就都不愉快，刚开始，要成功以后也不见得愉快，要可能花一段功夫，慢慢消化以后才觉得很伟大、很愉快的。这也是科研的不可避免的一个过程。假如你要讲效果，技术科远远做不好。你问牛顿当年是不是要产出？他从来不讲产出。这个牛顿是历史上最伟大的一个这个科学家，是产生整个科学革命，他产生的最后的成果是远远大过任何一个人。而对于粤港澳大湾区发展科研，邱成桐建议，城市发展不能以量化科研成果或上市公司为成绩。所以，如果在现阶段对深圳或者大湾区来说，可以做的正确的事情，最基本的事情，您有什么样的建议？就好像当年美国一样。这个自己不行的时候，还是靠外边的力量，所以没有什么觉得好羞耻的，请第一流的学问，可能是英国来的，可能美国来的，一同来讨论。因为在学术界一般来讲是公平，不大讲国界，只要觉得能够将学术做好的话就做好，就花功夫做好。